这不是要过年了吗？今天准备弄一顿年夜饭吃一下。牛年嘛，肯定还是要吃点牛肉噻。先整个条牛尾巴，然后这有一盘子牛棒子骨。我们整个翘脚牛肉，先用这些给它熬个汤。搞这个翘脚牛肉的汤哦，这牛肠子也是必不可少的。料酒、醋、面粉。使劲搓，把高的旋旋给它弄干净就差不多了啊。洗着肠子洗了1个小时，把这个泡撒一下，给它弄起来煮了。香料放一半是。吃翘脚牛肉啊，这个香菜啊、葱啊、啥子芹菜啊，还有这个莲花白啊，是必不可少的。你先把它清理一下。翘脚牛肉啊，必须要有这个包菜，不然没灵魂。牛脸和牛肚还有牛肉，那是必不可少的。来，先给它切半熟。牛肉给它切成片片，管弄点芡粉揉一下，倒点水揉一下，吃起要嫩些。弄点芡粉，给它揉一下。牛尾巴也差不多，倒起来切半熟。我们把这芹菜和包菜弄好，这烧酒给它烫一手啊。把肉抓烧酒，也学姜文给它烫一手。继续往后烫啊，牛肉嫩得很哦，烫一下就可以了。把肉啊铺到这个蔬菜上，加入我们熬了一下午的高汤了，放点香菜、葱就可以吃了。翘脚牛肉嘛，还是整点干碟子、辣椒面加盐。一年到头了，平时在上面拍视频也没少麻烦那些叔叔、娘娘、爷爷些。今天煮这个翘脚牛肉啊，大家一起吃点喝点，开开心心的过个好年。新的一年的干饭之路又开始了，作为小娃们，多吃又不胖。积极又向上，2022年大家牛气冲天！